起继续。给你，都给你。就这个高温蒸卤的鸡肝啊，我家小点老爱吃，因为鸡肝里边富含着多种微量元素，还有铁元素，你就用它拌啥，他们都爱吃。适当给他们吃些鸡肝啊，对他们的身体和眼睛都好，而且还是独立包装，吃一包拆一包，更方便存放。挑食的毛孩子还可以拌凉吃，没时间给毛孩子煮肉吃了，这个鸡肝真的太方便了。Dancing and prancing.